善财善舍。大肆须弥佛家一文，贪嗔痴爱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强困真人，克己俊颜难处下手，闻恶装聋闻道明聪，存养醒察心存未尽，除恶务尽斩草除根，气粗浮躁气盛生事，待人处事温良俭恭，至诚无习暗示无欺。26慎读时刻战经，见义勇为不分物我，万类相感以忠以诚，无欲而刚有道而正，法孝白水一身洁清，民不伤察直不尽诈，大忠至正磊落光明，起心动念青天白日，奉公正己心正感神，端正威仪静以修身，与汤罪己节咒罪人，不信一说行无偏执，视听言动合乎中庸。无灵凡界非鸾显化，修身阐述贵在知行，诵经明心依经实践，过误但改不有二心，在论人道纲常伦理，仁孝利基道化家庭，父慈子孝人间美景，孝贤门第则明德风，曾子三省刻竹替己，黄香枕清夏凉冬温，一日三朝文王定省，枯竹生损梦宗成名，百孝经文奉为圭臬，老少皆能采衣于亲，家有父老不立为强，安身立命报道奉行，爱亲不误敬亲不慢，爱敬事亲德教百姓，立身行道扬名后世，以显父母事为孝忠，同气连枝常枕大备，兄有弟恭今有玉坤，严氏家训告诫子孙，留得后辈家言一行，婆媳妯娌妇德有四，鸡肠鸟肚姑嫂不宁，空中造谣无中生有，离间兄弟非是吉星，夫和妇顺如鼓琴瑟，阴阳调和相敬如宾，取有弊端不骄寡性，有朋非亲相视贵重，损有无情是非不断，亦有利己直量多闻，智者明辨清流敌视，志同道合愿立道弘，君人臣中国有真祥，君霸臣奸民不聊生，敦人秉德以化暴力，修理诚意君臣一心，德在百姓心系万民，清正廉明一路福星，晏子春秋其心明鉴，屈原胆诚不污德品，正歌代旦精进不懈，范言直谏唐有魏征，今时古乐今乐古人，举世混浊唯我不能，三论忠义气贯长虹，撼动山河凛冽忠心，坚如金刚牢不可破，无坚不摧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乾坤朗朗，仙尘不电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千古常在，星斗惟尔万世长存，岂有孔圣周游列国，推道训俗天下启蒙，仁义正道万物皆应，16自觉守乎一尘，孟子性善四端之发，心别毅力一身大功，其为气也配一语道，至大至刚至妙至灵，
苏武困胡历19载，汉桀手握心在朝廷，威胁利诱不入使命，饮血吞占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殚精竭虑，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宁臣力取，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一门忠烈，精兵猛将条条忠魂。岳武木匠精忠报国，12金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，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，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陈人取义气，写正气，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陆祖金公何同印证？奈何以示独忠义心？公常仔细八卦芦荟，大开普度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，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先真菩萨，后人仰瞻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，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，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人。大节不渝，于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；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真修道，子修己言律，丝毫不苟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搓砥砺琢磨，四毒八邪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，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经笔垂示，告诫世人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，主敬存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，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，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自不生，魔当不入，太和元气，七彩祥云。逢凶化吉，遇灾呈祥。遵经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握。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精忠；唯独无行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96乾坤彼岸同登。清哉勿乎！关圣帝君佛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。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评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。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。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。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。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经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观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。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尘显灵。二目